大家好，我是香香，我们今天来个这款坐垫，这个花很漂亮的，有那个单元花，拼成的啊，可以做那个沙发垫啊、汽车坐垫啊、枕头啊、抱枕啊都可以的啊，这个可以随意加大、加宽啊、加长、加宽都可以啊，购买就很简单，我这个就来告诉大家这个重量吧。这个是60×61，宽是45，然后我是用6个花片，然后这个白色就是白色是主色的线啊，用的是一把线，然后其他3个颜色就是米色、鸡黄、天蓝色，只用了半把，其实半把都不到啊。这个你看这个，这个米色其实半把都不到，大家自己想要多大的垫子自己去算啊，去算用料啊。来看这一个花片啊，一个花片是16厘米，然后4个颜色，大白色、鸡黄色、天蓝色还有米色啊，颜色自行搭配。现在来勾，先勾在中心啊，白色的起头，绕一圈好了，环形起针，锁一下，这个锁针不算一针，在里面勾16个短针，2针，好，3针，大家自己勾16个短针啊。这短针勾完之后，线头尽量拉紧一点啊，然后在第一针这里，这有点紧了，拧巴。然后锁一下断线啊。好，接下来就换这个鸡黄色的线啊，就在引拔这个针目里面，这个引拔的地方跟这个针目其实是一针的啊，这个针目里面入针，勾出来之后3个辫子针，这3个辫子针算一个长针，然后再勾一针，同一针目里面再勾一针，2个长针加3个辫子针，这个就是3个长针了啊，然后3个辫子，然后空一针，下一针里面勾3个长针，3个长针，3个辫子，同样空一针，那看到没有，这空一针，下一针里面勾3个长针，3个辫子，空一针，下一针里面3个长针，这里的3个长针、3个辫子，这样子的勾8组啊了，8组勾完了，结束还是3个辫子针，然后在这个3个辫子针，刚开始勾了3个辫子的起立嘛，在第3个辫子上面这里引拔。然后3个辫子绕线，在刚刚引拔针这个底面再勾一个未完成的长针，下一针里面再勾一个未完成的长针，好，这里下一针里面勾一个未完成的长针，这里就是3个未完成的长针啊，4个线圈一次勾过，然后再3个辫子针，在这个3个辫子针这个洞里面引拔，再3个辫子针，这3个长针上面，每一个长针上面勾一个未完成的长针，这个就勾一个枣形针啊，那推一次线，然后这里再推一次线，同样4个线圈一次勾过，然后3个辫子针，在这个洞里面引拔，再3个辫子针啊，大家就这样子把这一圈勾完。那最后这一组勾完之后啊，3个辫子针在这个3个辫子针这里这个洞里引拔，然后锁一下断线啊，因为刚开始这里我们是勾了3个辫子针的啊，换这个天蓝色的线啊，
就在这个断线这个洞里面路针啊，随便哪个乡镇的引拔针这样的洞里面，随便哪个洞里路针都行啊。我就断线就在这里路针好了，然后四个辫子针，四个辫子针代表一个长长针，然后再勾两个长针，结束这里要补两个长针的啊。然后在这个枣形针上面，那枣形上面这个针目里面勾一个短针，在这个引拔针这个位置，就上一圈三个辫子针嘛，然后这里做了一个引拔，这两个洞不管它，两个洞里面不管不勾啊，在这个引拔针这个位置，那等于勾还是勾在上一圈的三个辫子针那个洞里面啊，勾两个长针，然后绕两圈的线，勾一个长长针，然后继续再勾两个长针，等于说这一个里面勾了五针啊。这个枣形针上面，这个针目里面还是勾一个短针，绕线啊。这个引拔针这个洞里面啊，这两一边三个辫子针，这边三个辫子针，一边三个辫子针的洞都不勾啊，勾这个引拔针这里，先勾两个长针，绕两圈的线，勾一个长长针。好，再勾两个长针，这个枣形针上面勾一个短针。好，大家把这一圈勾完啊，结束这里啊，在刚开始这一组这里再补两个长针，在四个辫子针的第四个辫子上面这里引拔，锁一下断线啊，接下来勾米色，同样就在引拔针这一针里啊，这一针目里面入针啊，引拔针这一针，这个是四个辫子，四辫子刚开始就说了，这个是一个长长针，长长针这一针里面要勾三个短针，那锁一下，这个锁针它不算一针的啊，然后在这里面再勾三个短针，一针两针三针，然后其他的这里一针，其他的每一针里面勾一针啊，把这个每次勾这个线头都包进去啊，然后这个短针上面也是勾一针短针啊，这边长针也是勾一针的短针，两针的短针。好，到这个是五针嘛，一边两个长针，中间一个长长针，在这个最中间这个长长针上面，这一针上面勾三个短针，这个每一组都勾了一个长长，中间勾了一个长长针啊，每一组这个长长针上面都勾三个短针，其他的每一针上面都只勾一针啊，一个短针啊。这勾完之后，在第一针这里引拔断线，好，最后两圈白色了啊。这个随便在哪一个角上啊，这一个角上那个长长针里面勾了三个短针，我们在第一个短针这里入针啊，随便哪个啊，我就是也还是这个引拔针这里断线这里入针啊，这是三个短针的第一个短针，锁一下，这个锁针不算一针，在同一个针目里面再勾一个短针，这是一个短针，然后在第这个三个短针的第二针里面勾一个短针，那这一针里面的勾出来三针啊，然后这一针里面的勾出来这个后面这一针勾一个中长针，就是两个短针一个中长针，然后再勾一个长针，好，再勾一个
长长针，下一针目里面啊，各一个长长针。再绕两圈的线，到下一针里面先勾一个长长针，再勾三个辫子针，好，再绕两圈的线，在同一个针目里面，刚刚勾的这个长长针这个针目里面再勾一个长长针，这就是一个角啊，这一个角。然后勾完这个角勾完之后啊，再绕两圈的线，下一针里面再勾一个长长针，然后下一针里面勾一个长针，再绕线，下一针里面勾一个中长针。大家看啊，这个中长针是在这个角这一组这个角里面，三个一个中间这个长针上面勾了三个短针，第一个短针这里勾的是中长针，然后接下来就是勾短针，三四五六七，那又到这个角上勾完七个短针之后，又到这个角上这个一个针里面勾三个短针，就是跟这个开头这里是一样的了啊，就是起针这里是一样的啊。然后前面这两针同样是勾两个短针，这等于说这个中间啊就勾了九个短针，等于说这样的绿天蓝色的两组花勾一个角啊，它是八组花然后勾四个角出来嘛，这个两个短针勾完之后，这个最后这一针里面勾一个中长针，再勾一个长针啊，然后绕两下线再勾一个长长针，再绕两下线，下一针里面再勾一个长长针，然后三个辫子针，绕两下线，同一个针目里刚刚勾了这个长长针，这里再勾一个长长针，好，这又是一个角出来了哈，再绕两下线，下一针里面勾一个长长针，好，在下一针里面勾一个长针，在下一针里面勾一个中长针，同样这个中长针就是这个第二组这里，在中间这里一针里面勾出来三针的第一针勾的是中长针，后面两针就勾短针啊，那一二三四五六七针了，然后这里又到这个三一针里面勾出来三针了，同样前面两针这里勾短针，两针短针啊，后面这一针又勾中长针，就是跟这里是一样的啊，就是一个中长针一个长针一个长长针，然后就勾一个角，这样子啊，重复的这么勾啊，大家把剩下的勾完。那最后面这里勾了一个中长针勾过后，这里是七针的短针，然后因为前面勾了两针短针嘛，一共也是九针的短针啊，然后我们再勾最后一圈，在第一针这里直接勾一个短针啊，看不出来的就用七号扣这样扣一下啊，然后接下来中间都是每一针里面勾一个短针，到这个三个辫子针这个角这里啊，转角这里啊，先勾一个短针，然后再勾一个中长针，再勾一个短针啊，然后中间这里接下来这里还是每一针里面勾一个短针啊，就是这四个转角这里啊，三个辫子针这里勾一个短针一个中长针再一个短针，勾三针啊，其他都是一针里面勾一针，大家把这一圈勾完，这一圈啊勾到这里，最后这一针不勾啊，这一针留出来不勾，然后把这个线断掉，直接这样抽出来，然后最后这一针还是不勾，跳过最后这一针，在第一针这里把这个线往后面勾，好，再返回来刚刚勾的这一针这里，这勾的最后这一针这里，从下面把这个线勾到后面去，然后最后这一针没有勾的这一针这个针目也出来了啊，大家自己把这个线头缠一下啊，这个花片的教程就完成了，这个花片就勾完了，这个视频到这里了，下个视频教大家连接啊，拜拜。